哈兹加油呀！对。这场赢了就是十六强。嗯。还是希望更多的这个台湾选手或者大陆地区的选手能够杀到这个十六强里面去，甚至八强里面去，对吧？我是希望某人都在上来就各种要去挑逗别人的。我是希望中国选手能够杀进一次八强啊。对。你看到没有？看到没有？马云诺的。黄的一逼好吗？先把反渡口堵那边的口，先反渡口，免得被搞了。哎呀，这种不可能的，哈子不可能用同一张地图上用两次这种战术的呀。嗯、SWAG boy 是什么意思吗？我不知道，这个应该是个简写，应该是简写，反正估计就是说偷逼啊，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啊。啊，他们说是脏逼的意思。看哈子怎么打，就看哈子怎么狗。说白了，真的。哎，他哈子也是个反农民。这个农民过去干嘛呢？嗯，有自己的一套想法，你是猜不透哈子的。他肯定有自己的想法的，有的有的有的。嗯，有观众说没狗，那狗又不一定是上来第一个农民就要出去就狗的，他总有地方要狗你的呀，你不要慌呀。哈斯第一个农民好像又要野 VS 吗？很像野 VS 啊，但这是他的这个，这就是我的风格，走起。哎，这种一看两个气矿就懂了呀，你肯定是野 VS 了呀。这种妈的进来一看，他妈慌的一逼，到处找。你看，先口堵上。某人的这盘其实，我跟你说，真的打哈斯，真的有时候会反应过度的。对。野 VS 这个战术，说实话，你真的没什么太多办法。你出死神的，你过去看到了又怎么样呢？你无法阻止。你看慌的一逼到处找、哎、他往那边找搞吗？他第一个他怕对手，他怕对手在别人他家里面，万一呢已经乱了、哎、好吗？我跟你说他找这个，他找这个就已经有点乱了，太不自信了。他从这边跳回来，好，看到了，看到了。 又如何吗？看到又如何吗？没办法，看到没有办法，阻止不了。这个野 VS 肯定能野到的。嗯，哈斯的野 VS 主要是有后招的，不是说单纯的就是一个野 VS 搞你，对吧？不过马云道的他已经防了，他已经防了。对，也算是该做的都做了，而且马云道的是单矿防的，那么虚啊？对啊，跳死神单矿防这个已经虚成马了。就这个防应该没有什么任何问题啊。嗯。打哈斯是有点虚，单矿防证明，其实说实话他已经不自信了，真的不自信了。自信的话不会这样，刚刚好，刚刚好。下面这个农民还是要被甩掉吧。哈斯进来一看，哟，单矿直接虚空一波了。其实这种战术，其实你其实不知道是虚空一波，耶，他是单病啊，不像是虚空一波，他可能是虚空虚晃一枪。嗯，啊，双病双病，补了补了。哦，这种战术其实你都能背出来，但是在防守上就是细节。哎，先就在下面戳了一个死神，再追掉了。那这样的话，某人都是不知道对方是怎么打的。撒把雷达呀，待会儿。哎，不过他单矿防如果都防不住，那也没什么好说了。哎，万一。我是觉得，如果说我是哈斯的话，我现在这个虚空啊，就会去往开后门，对吧？去打掉后，把后面那个门开了嘛，嗯、往后面捅进来。好，先用一个虚空过来，占你房子便宜，让你堵口。哎，好不爽啊！这种被各种狗，这没办法，这个肯定只能被狗。他虚空，而且是 H 的，并不是那个 A 的。嗯、把你慢慢修好了。
哈斯还没有用岩爆术已经很给面子了。岩爆术其实就是哈斯发明的。好，看到了，反正我射程比你远，对吧？你要拿我没办法。他第二个虚空是不是在桶后面啊？没有没有，马上过来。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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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二个虚空来了，可能叫破口。他先要把这个地雷先解决掉，漂亮。好的，漂亮。兵现在还不够多、啊。哎，真的就是强行带入他的节奏，然后用丰富的经验干你。嗯。哎，这个死神怎么？这死神补了一个死神吧？刚才死神死掉的呀。但是无所谓，这是一个死神扭转不了任何局面。对，摩瑞诺的其实还是有点慌的。啊，围巾出来了，围巾出来的话就要快打了呀、啊。对，第三个虚空、啊。对，三个虚空可能要强行破口，但是这边这个防空有点烦，他没有看到，估计哈斯可能直接上了，刷了一个叉啊，要直接上。但是有个防空有颗雷呀、啊，有个防空，有颗雷，哦，直接破了，直接破了。对，漂亮，漂亮，漂亮。他 H 住的这个位置主要是。哈斯这个操作真的是，他这个打法真的就是建立在自己操作好的层面上。我觉得这波要捅穿的，有点危险，马云诺的。马云诺要被捅死了，估计。我虚空就在这里 H， 你也不敢下来，对吧？这农民说还挺果断，先把防空给秒了呀，防空秒了你才能上来呀。对，防空秒了可能就直接 A 了。某人都得也觉得有点不对，但是这里你说修防空又被他追着瓢也很烦啊。哎，这边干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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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站这个位置那不好意思了啊，我直接干了。好了，直接上去了，GG了。妈，单矿防都防不住，那还说毛？单矿房还出坦克了，防不住啊，老子好不爽啊。你有什么不爽的吗？不是，我是说某人弄得好不爽啊，这个感觉太他妈狗了。 他这波细节是好。哎，要不哈斯出现我们就睡觉吧。不不不玩不玩不玩，也不差那么个博森。那也是留下一个黄跑跑孙跑跑的骂名何苦呢，对不对？也是，不是，你是孙，你是孙一，孙一溜，我是黄跑跑。你是孙一溜啊。哈斯这种知道了也防不住，也真的是打得奇葩呀、啊、真的是。这个我觉得对某人诺的来说已经是比较打击了，单矿防防不住，那别人开了双基地都防得住，他单矿防都防不住，这就是反应过度了，说真的。嗯，真的就反应过度了。但哈斯小操作是好，看某人的下一场怎么去针对一下哈斯。怎么针对嘛？这已经够针对了呀。妈，好不爽、啊！关键现在乱了，我跟你说，关键是心态乱了。对的。这个时候就是跟他打的所有的人族心态都乱了。这时候是不爽，这是这样的。嗯。怎么爽嘛？这种知道了。单矿了那么针对最后输了，只能说哈斯打得好，我只能说他是打得好、我倒想想看哈斯跟教主去打打看。上次被打爆了呀，教主。哦，不，哈斯被打爆了。被教主你妈的、开图全防。哈斯一点办法都没有，哈斯一场比赛单矿什么 VSVC 闪烁引刀都出了，教主随便挡挡就挡住了。哈斯强是强，但是不能打开图的选手的。哼。
看这盘，我估计某人到现在虚的一逼，我跟你说，只要进他家看到两期开都各种虚。马瑞诺的，我发现他是个左撇子嘛？不是左撇子啊，他只是鼠标放，他只是像鼠标放在正中间，他很像打 CS 的。我估计他以前是不是打 CS 的？这方法以前 CS 的很多选手是这样放的，对吧？因为打 CS 你他比较讲究那个鼠标和键盘比较稳嘛，而且 CS 你想按键其实按的也不多的，就也就四个。一个蹲，一个 shift， 对吧？就是一个 control， 一个 shift， 然后四个那个方向键，一个空格。妈的，如果换了我是马瑞诺的，我就是野双兵营，我就野死神。嗯。我也拼一枪，对不对？对。为什么要搞那么被动？哈兹这盘又是野飞机场。哼。哎呀，好烦呐、啊！这种摆明的，他这样打你都防不住，那说个毛啊！是。哎，这种打法我是觉得你就单框是吧？你就单框了，单框三分赢，对吧？其实我跟你说，主要是什么？主要是你跟哈斯打，你没他经验丰富，单框三分赢哈斯绝对遇到过的。你不能临时想，你不会去针对防这招的呀，你不会去练这招的呀，这是最关键的。默认打这招呀？啊，你是默认，但是你赛前你不会练那么多呀。哈斯估计这种战术已经练了一万盘了，你估计也就练个大概100盘都练不到，就各种狗的位置，每张地图还不一样，你100盘都练不到。我就说了呀，他是强行带入他节奏，然后用丰富的经验把你击败。好，侦察到了，这个如果追猎不来的话，可能水晶要被打爆啊。他会在那个黄金矿里面、哎。哈斯这样搞，是不是最后会把这个先知改掉？不会不会不会，你放心好了，不会。好，点两个，这些都想过的。没有，你打不掉就。哈斯如果今天什么 GSL 是吧，各种竞技，就用这一招夺冠对吧？他就用这一招夺冠，把所有人都干掉，那的确要被改掉了。好，这个防法是对的，我觉得 Morino 的就不应该怂，就应该这样防，这是对的，我跟大家说。但是哈斯，我跟大家说，他有岩爆术的，你不要觉得这个岩爆术，现在岩爆没那么猛。毛岩爆术看谁用好吗 ？Classic 用岩爆术，你妈的也夺冠的。上次我们两个用岩爆术被干成马了，好吗？我们两个是菜呀、啊，妈的 Classic 岩爆术直接把那个 Dream 打的妈的不认识了。哈斯又来了 ，VC， 他应该是闪烁一波，转那个 VC， 然后三命。这个 VC 也有点飘，看不到。哎呀，没看到，打掉了，没看到。这辈子都看不到了，我觉得他这辈子都看不到了。对，其实某人诺的现在这个防法是防野 VS 最完美的一个防法。嗯，而且三命也不怕虚空一波。马云诺的现在各种的是往你出虚空这边走的。对，但对手想得到对手三兵一波吗？想不到，这就不三兵是三兵，就你三兵一波是打正面的，想不到你是那个 blink 一波。但其实这招哈斯用了也不是一次两次了，他以前是用岩爆术，现在是用那个 blink 一波，这个打法 parting 倒是用的挺多的，不知道哈斯有 parting 的几分功力、啊、这一招其实这一招是哈斯教 parting 的。帕丁在转回闪电狼之前不太用这种战术的，然后转了之后就各种野 VS。 你看各种防那个虚空一波，对，农民先拖上来再说。这面都点了第二个那个防空了，闪烁一波还是有点机会的，有机会有机会，有点机会的。关键是有先知在上面开视野，你可以跳上去。对，往下面走一步，但不一定。开了矿了，开了矿了。我觉得某人诺的所有的判断都错了啊。嗯，就是他也没看到 VC， 看到对方开了矿，他可能想不到对方会闪烁一波。但这个闪烁也不是说一波要把你干死，
就等你出门吃你波兵肯定是想。反正那还是很稳啊，如果换了个人主可能看到开矿了直接把那个两个地堡给退了，直接要出门的。对啊，那个你二块飘下去直接。嗯，我觉得这一盘某人诺的做的真的非常职业，这样打的话哈斯前期没什么太多机会。说什么啊，说白就是怂。说白就是怂。你要这样说我也无言以对。真的有点怂，真有点怂。他都觉得这个二矿可能是骗他的。冰出来两个地堡还不退。他是在骗他出来然后闪烁准备要强吃一波了。对。他在躲啊躲，各种躲，因为他开二矿就是要勾你出门，出门然后抓你一次这个出门，直接吃你这波兵，但是这波兵有点厚啊，不一定吃得下来。好，出门看到了哈斯这边换家吗？这停的有点好，哎，换家就有点凶了呀。这边他先勾过来，好，直接上立场隔起，好，有闪烁，哦，诺的这遭中了，遭中了，遭中了，这个遭中了，他这三个哨兵太精髓了。招不住呀，这种某人都好了好了，的真他妈治了狗了，我操！马上的已经很稳了，上面就卖了一个地堡，哎，真是治了狗了呀，这猜不透哈斯怎么打呀？是啊，幸好这个上面还有个宝，没这个宝直接就死了。对，不，刚才其实可以跳家的，他要跳家了，他要跳家不跳家，哎，跳的漂亮，跳家了，我跟你说，他要跳家了，一看就要跳家了。还能再耗一耗，再跳回去吧。嗯，某人的这个地堡真的是救命啊，没这个地堡直接就死了。真的职业，打的真的职业这盘。嗯，地堡一直没退。好，哈斯家里面现在着火了。某人的又亏了呀。不过哈斯农民有点少，现在哈斯还是要打一波。对，他24个农民好像刚才没补农民。对，他那二矿就补给你看的。嗯，兵有点多，哎，这真的这个地堡太精髓了，没这个地堡哈斯的战术就成功了，一波就打死了。对，嗯，农民数量差得太远，28打41，哈斯现在慢慢的补农民，继续的刷追猎，摩瑞诺的也不敢出门，应该出门可能要被吃一波。他有三个运输机，我觉得他还是会出门。哦，这个光头有点多了。这一波哈斯可能要全倒啊，不敢打不敢打，我估计1-1了，这样比赛，嗯，对吧，估计1-1了。摩瑞诺的农民太多了，但其实在他的眼里不一定他觉得他是优势。对的，他只觉得自己没死。现在因为他看哈斯兵很多，自己二矿那么久没踩。这个其实我觉得，哎，对的，我觉得刚想说他这个 VF 啊，可能待会儿会成为累赘。嗯，飞掉比较好。哈斯又转引刀了。好，这船兵抽的就有点精妙了。嗯，什么？哈斯回叫回去？回他不？他回去了。他觉得正面也就这样了。哈斯在下面截运输机，不会吧？不会吧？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什么东西啊？妈，哈斯也会开图，招不住了。这为什么会回去吃这船兵吧？他本来就是在那边走，没有他的，哎，他的哨兵什么的是往上面走的好吗？哎，说不清楚，这种东西说不清楚。这个真的说不清楚。如果在天地上绝壁说是土逼，你信不啦？对，这天地上绝对说是土鳖，这个说不清楚的。对啊，因为他的哨兵是分的往正面直接回去的，他一波追猎往下面走的，就是他有这种感觉，可能对方要抽一船兵空投了，然后真还被他抓到了。好，这个追猎，哎，我觉得这某人闹的有点搞不懂哈斯的打法，你发现没有？要被绕成马了呀，被绕成马了，这修不起来，修不起来。要不强秒，直接再跳上去。
对，开个视野，直接往上走，一会儿再跳下去，点点你两个妹子走了呀，点两个妹子可以走，哦，直接往下跳，哎，操作失误，哎呦，这个操作失误大了，这波死的有点多啊，操作失误大，死了大概七八个，对，刚才如果追猎是全跳下去的话，应该是赚很多的，埋到了，现在可以打一波了，那么多运输机，对，但是你能想到后面有三把引刀吗？他悄悄，他这波进来是点那个的哦。他是点防空哦，他所有的目的是点防空，并不是说要把你打伤。哈，这三把引刀太他妈牛逼了，我只能说，哎，看到了，看到，但不仅能反应得过来，不是他回去了，防空防空还在，他回去了，回去了，这个摩人诺的反应还是真的有点快啊。这两船运输机怎么办？守不住，守不住，这两船运输机已经守不住了，家里面守不住了，兵还是少太多了。哈子这盘已经发挥了非常不错了，已经。对他的，其实他的整个战术，你看都是有设计的。嗯。啊，这已经，这已经你刷引刀也没用了，家里面已经死一圈农民了。我人斗的还是强啊，真的。但是我觉得整场比赛千算万算，哈子就没算到对方那个地堡没退。对的。对吧？这个地堡退了，可能就直接就打死了。这是马瑞诺的，他有这种感觉，对 对，他的感觉非常好。双方这场比赛发挥出来的水平都很高，真的都很高，这已经没救了。你追猎就算救住这一波，正面也挡不住了。但其实你看两场比赛，就这场比赛打完之后，马瑞诺的现在都不敢推的话，说明其实哈斯有几次都是超出他的预计了，搞得他蛮不爽的。现在这把引刀只能够拖延时间啊，但是马云诺的不为所动啊，理都不用理你，直接往上走就。没用了，这个没得打了。闪电就算出来了也没用，嗯，也没用。对手不会硬吃你四把闪电的呀，或者两把闪电。对啊，我不会 H 住着让你垫的呀。没用了啊，就一把电，一把电有什么用？家里面还有两船兵，就算这边守住了，家里面两船兵你也守不住。哎，这个往外跳是什么意思啊？机器啊，机器了，机器。一比一。莫瑞诺的这个时候肯定胸中露出一口恶气啊！让你狗，我靠！赶紧喝点水压压惊，刚才被他妈吓尿了，这几下。是有点慌，倒是真的。有点慌，有点慌。他最后那波追了进去，点防空也有点贱啊！跳进去，本来是想搞的。我哈斯这个选手应该蛮有前途的，倒是。我是觉得他如果后面能够把自己就是正常打这一块练出来啊，再配上他现在那么奇妙的这些战术，哎，以他的正面操作是可以正常打得很好的，你信不信？可以的，可以的，对吧？他的正就是这个地堡，全场就是这个地堡救了那个，如果没有这个地堡，还打个毛啊？嗯，全场就这个地堡。他们说如果是这样，哈斯就是 party 的，那你说的也没错。在狗的这个程度上，我觉得哈斯跟 party 没什么太多区别。没有没有，还是哈斯比较狗一点，因为 party 他还是有点节操，对吧？当不是有节操，当你实力到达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他还是希望用自己的运营和自己，因为稳一点，这样比赛稳一点，对，就求稳这种。对 party 就偶尔野个 vs 什么的，也不会搞的。哈斯只有这个，只有这个，那他只能这么打，对吧？嗯。他们说狗哥都练不出来，何况哈斯？干嘛？狗哥也拿过十万美金的好吗？哎，狗哥你不能这么对比，狗哥那个环境实在强的人太多了。嗯。你让狗哥跑过来打这种超级赛的话，那我告诉你，他根本就不用什么。狗他就正常打，没有人打得过他。海皇也抖三抖好不好？狗哥就正常打，海皇也不一定打得过的。是的呀，狗哥的基本功还是放那里的。他你
你说狗哥基本功不行，你是跟最顶级的帮选手在比，他过来打超级赛那也是砍瓜切菜的。是的呀，对吧？就像你现在 NBA 里面你拖一个什么狗哥，大概在 NBA 里面算什么吧。我想想啊，你不能说最猛的一波人，狗哥大概就跟浓眉哥差不多吧，对不对？浓眉哥出来也可以横扫一片天的呀。虽然和龙哥在现在在 NBA 也有点刚，他们说 JR 史密斯，毛这类型的这类型选手，狗哥比 JR 史密斯还是要猛一点的。这类型的选手就是有个通病，就是他们的 PVC 普遍不强。嗯，鲁迪盖伊，哎，差不多差不多，就鲁迪盖伊这种。我跟你说，狗哥其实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我觉得他最大问题就在他基本功上面。他战术的确是有点好。哎呀，战术好，你不可能你每周都能想出战术的呀。对，因为你想一次，别人就看过了，对吧？总会针对一下你。对，你用出任何一个战术，你的所有的一个细节啊，都会有变化的。嗯，别人只要记住这个变化就可以了，其实。对。好了，哈斯估计要去拼66%了吗？哎，他这个农民这走什么意思啊？是不是单矿？是不是单矿闪烁啊？有点像啊。我感觉就是我放了那么多盘单矿那个 VS， 这盘放一个单矿闪烁，看起来像单矿闪烁。这张图不好闪呀，关键是。没，他这盘好像要正常打了，然后点根水晶到外面去，点一根野水晶到外面，没有招了呀，已经没有招了呀。我告诉你，他就这样开局，你妈的这个某人都慌的一逼，你信不信？是的，进来一看，对手是满彩气，是有点慌，真的很慌的。我某人都的这盘基地是开外面的。哈斯农民想绕回去，但是刚好被这个耶哎哎呀，看到了看到了看到了，抓到了，这个不可能被看不到的呀。好，压制了，哈斯是直接加速追的前压。这个压制呢，怎么说呢，太远了，有机会抹到东西。我记得 WCG 上面 WCG 2012年上面那个 Morino 的还是 Daisy 啊，就他我忘记应该是 Daisy，也是给法国的人族，就被去那个吉姆这样抹了一下就抹死了。哦，没有第一时间去，第一时间去还真抹得到东西，他只能往里走了，要等后面那个追猎过来。你看这盘真的很小心啊，这盘那个马哈斯怎么知道这里藏了个农民吗？他不知道，他应该在封那个死神。家里面的农民抓掉了吗？好像抓掉了家里面，他要强行抹进去。好，抹。抹了之后又野 vs， 永远都在狗。第二时间狗你。这个抹的不错哦。对，这一波我估计某人到的也没想到对方会这样抹进来。好了，这麻烦了，这个麻烦了。操作真的是，这小操作真的好，真是好操作，都是黄血啊。这个时候，你新出的机枪直接被封这个出兵点了。关键是什么？机枪数量不够，一会儿野 VS 搞你，你一点办法都没有。对，机枪已经死了一大半，哎，但是终于被包了。这个地方操作失误了啊，操作失误了。但是这个妈妈船可以走了呀，何苦呢？在这个位置送个妈妈船。哎，也可以也可以也可以，又抹一个追猎过来。家里面这两个追猎如果刚才不是走到这个位置的话，我说某人都得走远。哎，其实我是觉得他没有见好就收。对，他其实就在外面绕绕绕绕绕，对吧？没有必要往里面。马云诺的已经感觉到对手要一波了，嗯，直接跑路了。他可能想的不是这种什么飞机场的一波，他可能觉得是兵营一波。嗯，我另一波他可能这样比较可能一点。好了，又是过来，
哎，这边不满血，不满血，直接插，直接插，直接插。但是，啊、哎呀，这波防带真的很稳。刚才这个仙子，如果是选择去打农民的话，可能效果会更好一点。对，又来了虚空一波。这盘 Marino 的应该是有反应的，我觉得这盘应该能守住吧。嗯，好，看到了，什么都看光了，懂了呀。 Marino 的这个死神基本上什么都懂了，这一盘我总该防得住了吧。先蹭一个房子，这位置不好摆，不好摆，它里面有个光头。你那个可以去蹭呀。他还是不想那么惊险啊，蹭的。这位置马上地堡好了，地堡机枪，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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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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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这盘其实给了斧王很多启发。嗯，完了，哈斯自己乱了。开矿了，哎，自己的失误，那两个追猎走位不失误已经结束了这个比赛，对吧？是的，他其实不进去，就在外面甩几个农民，其实都是赚，这是肯定输了。他现在只能封住对手，然后自己开二矿再说。还好现在马云道的这个科技有点慢，嗯，所以说还能封得住。他现在各种防一波，有点慌，有点慌。但是他这个死神的确是给自己提供了太多信息。嗯。这样的话，其实现在 Pass 啊还是一个非常大的劣势。嗯。关键摩尔诺的正面这波兵太多了。哈斯现在就是想封住莫人的，不让他出门。你现在能封住啊？运输机出来就封不住了呀。现在，马云道的也不想出门。对，他等运输机才会出门。而且这个时候，如果说马云到的是运输机两船运输机出来直接投你家，哈斯你就直接就崩掉了。嗯，还想占便宜。看来我们要看最后一场哈斯打斧王了。哈斯这种选手最适合他的其实并不是这种翻战，他最适合他其实打战打博弈，打博弈。其实我觉得哈斯真的可以去韩国这个 SPU 上面打的，偶尔打个一盘，对吧？说不定还阴死一个人。嗯，但是我觉得他打 SPU 有个问题，别人一看你是哈斯，妈的就开始防你了。你基本功不行，你还是打不过。哎，不是，主要是你有 VOD 的，韩国那些战队联赛那些教练，每天都要去找的，对吧？好，这个空投，哎呦，还不错，马云的操作还真还可以，真好，真好。好，把你妹子点了这个地方。好，问题应该不大，守住。关键哈斯正面这波怎么办？嗯，这边又投，反正你家里两船，对，这个没有，反正进不来嘛。哈斯现在是不是觉得不对了呀？他没有办法，他这样也不能够走呀，他一走，正面就出门了。一走的话，正面就出货，要么就留个哨兵，对吧？封个口先。那你把所有的兵刷在家里也行，但对着两船兵啊，两船兵这边守不住，你没有大炮台是守不住的这个地方。我觉得守不住，没有那个，而且某人到的也不是直接投，他这投下来再从你正面走过去，一阵炸过，好，随便把你的叉甩甩，挂了挂了挂了，输了，
那要打斧王了，已经输了啊，这个地方。哼，矿罗砸脸上，叫你太嚣张了，居然砸矿罗！不，这种你也会砸的呀，妈被狗了那么多牌。还在坚持，还是还在坚持，但是这个坚持已经没有意义了。嗯，这肯定会砸矿了，换你也会砸的。哎，追猎这个兵种真的是机器啊，机器，真的是怎么说呢？就有点鸡肋的感觉啊。嗯，有没有闪烁真的有点弱，追猎这个兵种。对，